吃了，哎，吃了，哎。迟到了买单啊？对啊。哪知道啊？咱们都是单身狗，这何必狗狗计较？对呀。来，换一个。来，干！今年还是去年人啊。也可惜啊，这明年就不是今年人。这于途一去投行，就那花花世界的啊，他还能像咱们一样纯洁？那不是遍插茱萸少一人？可能会多个老关。关家怎么了？嫂子跟他闹离婚呢。怎么可能？关总跟嫂子那么恩爱，当初嫂子可是放弃了美国的高薪，跟他一起回国的。这怎么不会？他型号任务本来就重，预言这个于途一走，他可不得自己来了。这加班时间一长，这天天看不见人，嫂子能不气吗？其他人做什么呢？邢浩上我休假前，不是来了2个人吗？人多了有用吗？这个你不是最懂的吗？而且就老关那个傲娇脾气，一次2次不行他就不再说了。别胡说了你们，关总啊，今天还给我炫耀爱情早餐呢。就是大毛，你这个就是纯属的光棍的嫉妒。哎呀，大领袖了，你能不能瞄准一点？哎，给我看，来，吃。哎，就这口啊！哎，于途，我最近看了一篇论文，对我有点启发，我想跟你探讨一下。哎，别忘了保密，这外边不说技术。跟他聊聊国外的技术。那我以后跟他聊什么呀？陆家嘴的房价。大胆！陆家嘴的房价这几个字你都敢说啊？胆儿越来越大了。我不配啊！来吃。这难得进城，咱们唱歌去吧？对啊，我不唱歌，我什么新歌都不会。有我嘛？就你那算了啊！你那歌我走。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于途，你真打算离职？差不多。不管怎么样，祝你前程似锦，一切顺利。咱们碰一个，这祝福一下，这以后吃饭都你请客了。对，来。车门即将关闭，请去往航天城的乘客尽快上车。连于老师都有约会，而我只能一个人可怜的在这儿打游戏。
一定是亲粉丝。喂，你又在打王昭君？这还带监视的呀？刚看了一下，要不要出来玩？你在哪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们聚会地方也在附近啊？差不多吧。他们要去唱歌，我没兴趣。那我们去哪儿啊？看电影。这不，你是不是故意的呀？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我跟这女主过不去。哦，我对贵圈不太了解。那这个呢？这个电影挺不错的。但是我跟你说呀，这个男主刚跟他女朋友分手，他女朋友是我好闺蜜。电影再好看，我也不能背叛闺蜜啊。你选吧。有一个动画片好像是重映的，啊，是有过道的位置。指纹来一下。我们得快点走，还有15分钟。晶晶，今天同学们在我家聚餐，你们老师一定要来啊！完了完了，人都要到了，时间来不及了。重色轻，又跟于老师私奔了。你好，这是您朋友帮您点的外卖。谢谢，还有特别礼物啊，来一瓶阿萨姆奶茶，一餐日也有好心情，这还差不多。知道我爱喝阿萨姆。你们来啦！蒙玉阿萨姆，润滑好心情。我们分开走，别回头看，以后跟着我们。哎，快点快点！你取票先进去。好像一局就是2张啊，你怎么进来？取票后，我跟你说。票不会被人拿走了吧？看个电影简直像在演谍战片。不好意思，这里有人吗？我在桌上捡了张电影票。没有。
时候我忍不住想，我们家要是没出那件事就好了。我刚刚算不算被撩了？居然没撩回去，简直丢进了大娱乐圈的脸。应该是我的错觉。音乐也没有错呀。胡说！音乐对我们家就是祸害，我绝不允许你碰音乐。你就先小格，你要听奶奶的话，不许再碰音乐。你们就听我弹一次。这事儿没有商量。你就不怕以后和他一样没人记得，死后照片也上不了家里的灵坛吗？我才不在乎呢！那个破桌子有什么好？不，妈妈。吉他没了，音乐也没了。那时候填的志愿，父母不同意，我打算放弃星辰大海了。怎么这么巧？玉兔看这个心情会不会不好啊？不算永诀。刚才那个电影我之前没看过，不知道剧情。挺好的。电影的主角是个幸运的梦想家。你之前说你想放弃，为什么？难道是因为家里人？可是我记得你舅舅也是搞航天的，你父母为什么会反对啊？那个佩佩，不知道，他掌握了全班的八卦。你父母还不同意吗？我考研的时候，他们就答应了。那为什么？前阵子，我爸妈来上海了，却没有告诉我。还是小姨打电话给我，问我妈妈的情况怎么样，是不是良性。我才知道他们来看病。我去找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住在几十块钱一晚上的小旅馆里，房间里只有一些饼干和泡面。你妈妈现在怎么样？没事儿，虚惊一场。但是我没法不去想，如果有事儿呢，我能不能给她最好的医疗？能不能有时间去陪伴他们、照顾他们？我没有，我明明可以有。但是我没有。那你之后打算做什么呢？投行吧。荒废了这么多年，一切都要重新开始。我从小自负聪明，结果人到30，一事无成。
儿子，我们真没打算瞒你，打你电话了，你手机关机了。你后来回电话的时候，我那个紧张劲儿都过了哈，我们就想出结果了以后再告诉你。再说了，那个时候你不是有任务在身吗？告诉你，你也是白着急嘛，是吧？更何况你爸陪着我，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啊？是吧？哎呀，医生都说没事。哎呀，我们哪儿都不去。哎呦，这挺好的啊。再说了，你那里太远了，不方便。医生都说没事了，明天啊，我们俩就回去了。对啊，你放心，妈真的没事儿。一晚上80，先付钱。明天还有一份要紧的检查报告没拿呢。你别老跟于途说，他工作忙，回头要是请不出来假陪我们，心里不难受啊？他这次来不是我说的，你怎么就不相信我？哎呀，所以说呀，孩子也不用太有出息，这种时候就觉得还不如就在老家小城市里找个工作，不然干金融也行啊，好歹时间还自由一点。我看啊，就你没出息，咱们儿子这么有出息，咱们得好好支持他呀。是。幸好这次我没事儿。哎呦，不然家里这点钱真经不起花呀。回头于途结婚生孩子，哪个不需要花钱啊？买房子给他的首付，他都还回来一半了，估计手里也没留什么钱了。我忽然想起一句话，很适合你。什么？可是你已经是看过最多星星的一只兔子了。玉兔号的微博。嗯。之前都被你带晕了，你凭什么说自己一事无成啊？就算你现在要放弃以前的事业，从头再来，但是之前做过的事就在那里啊。虽然不知道你具体做了什么，但是一定很有价值。所以就算你以后不做这份工作了，也不用否定以前吧。起码为了理想争取奋斗过，比从没尝试过就妥协，我觉得这起码不是错误。加油啊，兔神！谢谢。你该睡了，明天我们开始排位。晚安。可是你已经是看过最多星星的一只兔子了。
跟你说2件事啊，一个是李导从国外回来了，约咱们明天下午3点钟见面。他自己主动约我们的，也不算是吧。不，这段时间嘛，断断续续一直都在联系着。但是我也没有表现得特别上杆子，这个你放心啊。哎，还有一件事情呢，就比较严重了。光棍节那天，你是不是去看电影了？被拍到了。一惊一乍的干什么啊？你一个人出去看电影被拍了，有什么可慌的？我是觉得你应该谈个恋爱了啊！你这么美的一个大妹子，光棍节一个人去看电影，我跟你说，我作为你的经纪人，我都觉得丢脸。光棍节又不是情人节，而且你居然怂恿我谈恋爱。现在世道不同了呀，跟以前不一样了。你没看你的粉丝都在吐槽，哎呦，乔晶晶现在怎么还是单身狗啊？行了，那我挂了啊。那个明天下午3点跟李导见面，好好准备一下。李导的电影什么都没透露，就一个名字，我有什么好准备的呀？他之前的作品我都看过。那行了，那就够了啊。到时候咱们随机应变吧。拜拜。哎，等会儿。拍的还可以嘛。果然很谍战。我是觉得你应该谈个恋爱了，光棍节一个人去看电影，我跟你说，我作为你的经纪人，我都觉得丢脸。谈个恋爱好像也可以，但怎么样也得跟百里守约一样帅吧。想什么呢？那么帅的百里守约只能是我呀。今天的长城也很和平。Unstoppable。你是不是故意让我？我才不信呢。那你问什么？我什么时候让过你？要是你一枪都打不中我，才是我的失败。也是，我的百里守约可是你教的。哎，我这把要赢你了。给你展示一下高端操作。一定是系统配给我的电脑不会运营兵线。不要把责任推给电脑，你会输，纯粹是因为你一直追着我打，不发育，不推塔。是练技术。啊，都这个点了，夏雪要直播了，我们去看直播吧。现在直播还真是火呀！如果我还没出道的话，也想当一个主播，唱唱歌、打打游戏什么的。打游戏，你？当然了，我之前水平差是因为演戏忙，没有好好打。如果我真的当一个职业主播的话，我肯定会好好练习的。哎呀，不能光唱歌啊，业务实在是太单调了。我还可以教大家美妆搭配，还有瑜伽。哎呦，这么一想，我真的好多才多艺啊，肯定会红的。哎呀，周莹也没有开始直播呢。你现在对职业选手很了解了，还不是因为你带我看职业比赛，我都成为好几个选手粉丝了。周颖、夏雪，长相都不错。你别侮辱我好吗？人家那是因为打得好，凑巧长得好看。
开始了。嘿，哈，孙尚香，还是孙尚香是吗？你们看不腻吗？好啊。其实你也可以打电竞吧，肯定会比他们红。孙尚香就是我的本命英雄了，大家都已经很了解了。电竞对年龄要求很高的，你觉得他们几岁啊？20几岁啊。你在看的这个18，比我小11岁。不是12吗？我29，下个月生日。最近其实我在尝试他的电刀流打法。严谨。就这样的话，其实他的草率了。续航能力是要比之前强，但是爆发力没有之前那么强。对手太弱了，还是比赛好看。哎，过几天有4强比赛，要不我们去现场看吧？这个比赛场馆好像不是很大，你不怕被发现？是。不如这样吧，我们来猜一下下一场夏雪还会不会用孙尚香？如果用，我们就去；不用，我们就不去，好吧？